2019年国会搬迁，立法院长游锡堃将在明天召开记者会，宣布启动倾听之旅。那么也就是国会选址，他将拜会19个提案的直辖县市政府，希望能够在他的任内顺利完成。国会该落脚何处，历经几十年讨论，迟迟没有定案。盘点全台可能场所，新北市土城看守所被点名，未达到区域平衡；南投中心新村、台中成功岭也被列入考量范围。如果是留在台北市首都里面的话，中正纪念堂是一个可以讨论的选项。那如果是要离开台北市，那能够南北平衡的话，我觉得台中是一个非常值得参考的选项。国会南迁，牵一发动全身。台北市长柯文哲2016年提出以地易地，这回北市府再抛出中正万华脱掉保管厂，还有腹地广大的健谈青年活动中心，中正纪念堂也被提出。健谈青年活动中心占地18000多坪，在我背后是3栋大楼相连，也被视为是国会选址的好地点。不过呢，这里的地主大部分都是由北市府，而现在呢是由青年救国团管理。也有人提议要把立法院搬到中正纪念堂，落实转型正义，但是想要扫除威权形象，真的有这么容易吗？转型正义，我觉得是有需要的。但是可能不是用立法院把它移来这边的这个方式。那这个国会从立法院迁到这里来，我认为是有得到什么东西吗？我们的目的是什么？要有更大的空间，或者是更有效率。今天131个立委没有变多啊。能不能靠民主国会破除威权象征？民众看法两极。考虑面积跟所在地，占地7公顷，相当于破2万坪。位在仁爱路的空军总司令部，异军突起，较获青睐。一个是空总嘛，一个是现在那个后备司令部，这2个我觉得是比较可能的。搬到仁爱路，也就是过去空军总部的现址，稍微整修就可以使用。立法院现址中山南路1号，在日治时代是台北第2女高校舍，占地5884坪，每年租金超过5000万，一场更被列为历史古迹，想要改建难上加难。早在1992年，刘松凡担任院长时期，就编列300亿元迁址华山车站。1999年，王金平任内编列240多亿元搬到空军总部就职，但没有达成共识，直到2022年才终于真的选址。在我这一任卸任之前，能有一个地点，就说一个确定的地点，那就很高兴了。这样，从朝野攻防、议事讨论、官员受访、你问我答，甚至到你追我跑，成立法院常态。使用空间狭小，加上设备老旧，还有高达12处违建，整个国会的空间可以说是动线混乱，然后它空间狭小，而且功能又不佳。法院未必一定是要是又新又大又豪华。新国会是否举家搬迁，还是依旧留在首都，就等行脚完，确定地点就能启动讨论。3立新闻黄大峰、魏文轩台北报道。